美少女养成战略游戏《萌战双马尾》在台湾区上架喽！《萌战双马尾》的玩法非常多元，除了简单的愤怒鸟弹射战斗模式之外，放大嘴的声音更是萌翻天哦！不止这样，玩家还可以跑到盟军的宿舍里，对他们摸摸头、送礼物，开启好感度和隐藏资讯。而且在剧情中，每个对话的选项都会影响后面的发展哦！赶快来跟萌妹子们一起战斗吧！